爱敢是自家嘅主人。台湾海峡人工6436回头，水岸道无水沟。伊係一出講，台灣冇法度好些。你要来台湾只有一个办法，就是偷渡。人很少，二等公民呢？这种地域社会的那个状况底下，族群的混居是一种很危险的状态。他敢引发八公人人，长期的合法的身份，财富也好，地位也好，一夜之间就没有了。不过，整件嘅危机，人爱开始。1947年2月27日，喺台北太平店发生了一个专卖口茶室实验，杀开创的大新人的事件。1、2、3、4，卖个，好好的拍。例如在公共场合，手机跟家里联络的时候，礼拜要转来了嘛，那我应该是用客家话说，我要转去哦，但是我会跟他说，我会回去。我们有说话的权利，我们有讲客家话的权利。20世紀初，美洋響度對面前面嘅土地行，記到大生應該身份認同。回頭看台灣300年，客家人對漢人成為主人的故事，也唔單唱係客家嘅議題，還係世界嘅議題。不過，也都係全部嘅希望。哇，有吃到，这是一个豪华阵容的一部样片么？我们从大家看到有同到熟悉的也的太阳神啊，客家的歌声，讲的同到同客家有相关的故事，也在今日的节目当中，爱同大家来分享的客家电视台新型的纪录片《客人主人》就会来播出的。今日的节目当中就会来好好同大家来小解。不过客家样片大家係有可能是也係講還蠻可能是也係講有意思些。可能是想去行較了解嘅話，今日嘅節目當中都做得同大家來好好分享，細細格格來分享。今日嘅節目都邀請到呀重量級嘅來賓咯，來分享呀客人主人嘅總顧問羅烈士副教授分享。大家好，我係羅烈士，副教員，江海陸，佢哋中面交通大學。客家文化學者、英文社會嘅先生，大家好。好，分享哦，副教授來到節目當中，非常非常嘅榮幸，做得邀請到老師來到節目同大家來分享一下，因為呢個節目其實真係有獨到嘅歷史背景，外部有暗用嘅一個紀錄片出現同大家來見面，當然就會有呀清辛苦、咪清強嘅導演來分享，沈可頌導演分享導演。大家好，我是沈可頌。不好意思，我不会说客家话，但是在拍这个纪录片过程中，尽量学了一点点。谢谢今天来到节目，谢谢。真的太荣幸了，邀请到导演来为大家来做一部有相关客家的台湾的一部暗用的纪录片。其实一开始刚刚有跟罗老师有聊到，就是其实罗老师差不多在将近10年前，第客家电视台没有周一类像是一个论坛，那这个论坛跟内容都是在讲客家人一开始的发源起源的部分。那其实那个点阅率超高。然后我那时候想说，客人主人在讲客家人的故事，客家人的故事会不会跟这个有一点点关联？但我发现，不是，它进阶版了，它来到台湾了，从中国的发源亚哈来到台湾。不是亚部片呢，客人主人，其实一个第个讲。客家人在台湾的故事，所以我很想要就是请问一下导演，就是客家人台湾为什么最终这部片名叫做《客人主人》 ？OK，这当然是一个漫长的历程，是，对，但是终究在回应这200-300年的台湾客家史里面的主客关系。常常在一个相对多数的族群，他们可以自己认为是主人，
然后在相对少数族群，他们被迫叫做客人。对，那当然这个不牵涉到任何的，除了叫做历史层面的史实之外，其实也有心态上的、意识形态上的、资源阶级上的它的不同。那我觉得台湾这200-300年，其实不止客家族群，其实台湾整个族群流动史，其实都一直在这个主客关系中不停地寻找一个新的定位。然后一直到现在2024年，我们又怎么去看待客人、主人、主体、客体的关系？这是这部纪录片想要讨论的。你其实兄然对我来说，我当初在看了这部纪录片之后，我觉得历史原来跟我息息相关，因为我过去学的历史跟我说实在没有什么关系。但是现在客人主人在讲给哈嘎尼的历史，是我在我的族谱里面有迹可循的。我看到我的第几代的祖先什么时候渡海来台，这也是在这里面会提到的故事。所以这时候就非常喜忧呀，罗老师总要给顾问，对不对？罗老师你都要遍地度黑瓜总顾问，但是其实导演一开始有说，不只是顾问，对不对？提供非常多资源的协助，对不对？其实不但像是讲顾问、顾问安样的事情吼，因为我认为沈导是一个非常好的学生啊。好上啊，是学生哦。有一种学生哈，思维你教佢嘛解，其實同嘛解，還冇讀書咧，你是唔係好學生？好像在說我怎麼辦？有啲學生是當然你教佢嘛解，其實同嘛解，有未真緊就讀落去。原則上也是好嘅學生啦。不過真正的好學生應該是把老師教的東西讀進去之後，會不斷地問：是這樣嗎？那他的意思在哪裡？到尾是為了緊緊切個學的東西，學落來的東西變切個，所以這個才是一個真正最好的學生啦。那我想沈導基本上是係當然係好學生。其實佢是讓我公司先甲下士誒感覺，其實甲未安認為，雖然唔係實際樣嘢啦，其實感覺客家對我是白紙一張，我什麼都不知道，羅老師就要靠你了。這種感覺，安用嘅感覺。沒有，他一方面是客氣了。那所以我當然就老師嘛，好為人師。開始上課。沒錯沒錯，確實我們就開始上課。那就安排了等於像是半演講性質的小型 seminar， 這樣的性質，連續上了很多次。沈導不但自己非常認真的聽，然後有同仁協助做筆記，全程還記錄，有影音拍攝，還有錄音。那好幾次的功夫來來回回之後，開始給大家來講嘛，給鼓哈，然後鼓實顯樣般安排，才慢慢從我個人的想象。慢慢逐漸浮現出來，是那邊沈導設計想法是出來，是想等於主音客音兩隻題目兩隻題目基本上就係我認為應該係沈導嘅功勞，先清楚用兩種名詞連起來。另外講對客音來講吼，客人有雙重意涵嘛，客人進分 guest people 就是客人哈，不過對客家人來講，客人就是講西安嘅人係講客人，講開就講客人，講那個閩南話的人會說客人，這3個字寫下來就是客人，就是指客家人。所以好多人講客人，西安人有時還容易講客人，
是指有一种族群身份的人叫做 K 啦，叫做行业，但是国语它变成是客人，所以这个有双重的意涵，然后再从族群的身份跳上来是客人，然后再反思什么是主人。那我觉得这种其实是非常多重的那个。在谈什么是台湾，什么是台湾人，什么是主人，什么是客人这个问题，这是一个我认为是非常深刻的一个思考，所以这个是神导的功劳。对，因为啊，这200多年暗藏的历史都台湾来暗藏的历史来讲，刚刚罗先生已经讲的案头，罗老师已经说了这么多，更何况导演你要吸收的可能是不只是罗老师的，还有非常多专业的顾问，这些文史工作者，按斗你按台流，全部就像送 QQ 用哦，都像上课一样，有非常非常多的资讯，然后经过导演的梳理，最后变成这一个客人主人。导演有没有觉得这一切过程跟你的想象中非常的不一样？哇，没有，这是第一次我开始拍片的生涯里面。除了在10几年前曾经要处理一个自闭症者的题材，所以有认真的研究疾病和理性面上。否则其实我在日常生活中并不是一个非常理性思考的人，所以要去处理一个历史纪录片，其实本身是包袱蛮大的，尤其是一个我真的不了解的族群，对，然后偏偏这个族群离我那么亲近。但是我却不了解，然后这个来自于成长历程中你碰到的客家朋友、客家同袍、客家同学，我总是觉得都遇过，而且他们的现身方法是往往在我不经意的时候他们讲出来，譬如说啊，我是客家人，所以我闽南语不好，然后我才突然发现哦，你是客家人，那或者譬如说去参加爱灵祭的时候，然后。我在那边热热闹闹，在那边喝酒，然后客家朋友就跟我说：“啊，你们不懂啊，就我们跟原住民族之间是有伤心故事的，啊，就是诸如此类。”我常常觉得，我常常忽略了，其实这个族群为什么他不现身？然后我甚至就开始回想，1988年我在那个还我们运动，那时候我是高中生，我在忠孝东路。然后那时候其实我并不懂那些国父头像字，我有看到，我只是觉得哇，然后穿着很明确的蓝衫，然后放着音乐我听不太懂，讲的话我听不太懂，但我知道是客家人。但是我其实在那个时候偶尔参加党外运动的那个历程中，其实是这一个游行让我觉得气氛最不一样，但我却不懂为什么。然后以至于自己再回想到，在整个我很喜欢听音乐嘛，但是我是一直到1998、99之后，才开始在 CD 架上有客语的 CD，这些种种都让我觉得，我好像在讨论一个我不知道的，我有太多不知道。那这部纪录片其实某个程度上，老师刚刚说我是一个好认真的学生，那个认真学生的那个来由是因为我很惊讶。我在这个土地上住那么久，但是却有一个这么多我不知道的事情，就发生在一个这么大的族群里面。对，所以为什么就要一直想要去了解更多，然后想要去知道的更确定，以至于最后你要定义出来一个怎么说故事给观众听，而且是说给各族群听。对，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挑战。对，但现在想想，幸好人生接受这个挑战，学习蛮多。太厉害了，因为其实导演系咧经验非常丰富嘅导演，咩得过动刀奖，非常有很有技来做一部暗用有相关客家嘅纪录片，还有动动内容要同大家来分享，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再个进来。好，非常
让大家又真的福起来咧，我係钟永權阿權妹，今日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客人主人就來播出咯啲啊6月29號拜六暗晡頭9點，大家聽咗我來準時收看，因為一部紀錄片做得講同啲台灣嘅客人非常嘅有關係，可能。過去中國係樣板嘅繁衍啊、文化歷史啊，也都可能對人來講幾件體驗嘅。啊，唔過對亞裔台人來講，應該我了解到啲台灣嘅客人發生嘅某嘅事情，到台灣嘅也大拜去拜呀，去佛奉佛拜呀嘅時節啦，那個都寫來台主有冇？真係佢哋有讀到嘅某個事情，他們遭遇了什麼事情？其實我有當從一段嘅歷史全部就濃縮在這一部客人主人嘅紀錄片底度，真係係發非常多嘅時間，含個心血來製作。聽說導演投入了5年，是嗎？因為真的是一個大歷史，其實要能夠梳理出一個可幸福的，我說的可幸福叫做每一個人都有他幸福的一個面向，但今天是我在做這一支紀錄片，我得要有一個我發自內心，雖然我不是客家族群出身，對，但是我即使身為一個閩南族群，我也會覺得天哪，我看到了一些我不知道的事，而且我相信這個故事，所以一開始的確嘗試用很多的角度嘗試。我記得那時候切角有好多個，常常走到一半走不下去，走到2/3走不下去。說真的，一直是碰到羅老師。那羅老師其實我印象非常深，他一開始就是開宗明義的就說明大世界的狀態，絕對台灣不可能免於其外。對，因此就從東印度公司開始講起，從經濟面跟大時代的政治面向，跟大時代的經濟流動。開始講起，我突然之間在那一刻，才慢慢從某一種抽象概念或高概念，變成一個它是具體的經濟需要。從這個角度出發，然後就可以開始建立所有的脈絡，以至於一直往下。所以花5年時間，裡面有很多的時間是訪問了很多人，對，然後讀了很多書。我們常常在每次從 A 地移動到 B 地的過程中，一直在想。啊，念研究所也沒這麼累，一定是的，是一個超級難的專題耶。我們是要考博士班嘛？對，然後但是大家都其實蠻有興趣。我們整個團隊其實裡面並沒有客家族群，對，所以就大家是一群對客家族群不理解的，但是在這塊土地上住很久的人，想要去理解。那說真的，在很多的思考都成立，但是很多思考卻沒有完整走完一個故事的可能性。碰到羅老師的確就建構了一個非常清楚的經濟觀。那這個經濟觀裡面會看到整個為什麼這樣子流動、這樣子變動的整個歷程，而其中也昭然若揭了某一些尷尬，就客家處境的尷尬，或者這個尷尬將何去何從，如何面對。所以我覺得整個是在羅老師的這一個，我覺得算是教導之下，我們建立了一個架構。那當然最後這個片子的回問，我覺得那回問終究還是得要身為一個導演，得要自己去在經歷了這一切之後，那個真實心得是什麼。所以客人主人的確是我最後在思考的這個開放性往下走的討論。然後它也可以回應到2024年。那為什麼我們還需要討論客人主人？因為即使到2024年的當代，我們每一個人都覺得我們可以發言了，我們都可以寫 Facebook， 我們可以寫 Instagram， 我們可以做任何表露自己的事，我們甚至可以在人的標籤之外，從男性、女性啊，什麼人什麼人，我們都可以撕掉很多標籤，我們像是自己的主人。對。但其實某個程度上，可能有一個更大的主宰體系，我稱之為演算法吧，或人工智慧，它其實是在影響着我們的日常生活。所以，我們真的是主人了嗎？我覺得這也是一個探問。那當然，因為很核心來說，我覺得這個歷史紀錄片，我最大的心願就是希望任何族群、任何觀眾都可以看得下去，而不是一聽到歷史紀錄片就。很重要，好吧，這很重要。對，所以那時候的確也覺得我得要想盡辦法，對，讓在電影形式上去做突破，否則觀眾一定沒有辦法好好的去聽一個論述。
对，所以这5年里面还花了蛮长一段时间在试图突破，就是试图突破在电影美学或者形式上它有什么可能性，所以它就是一波接一波，有了 A 的思考，就有了 B 的动作，啊 B 的动作完又有 C 的思考，就一路这样子做下来，然后到一直到交案的时候才发现啊。这么些年就这样过去了，是很惊人的，就按钮勾起耶，这么长的时间。对，但现在还是觉得很棒，就是这次的经验，我觉得整个团队都学习很多。没错，我相信绝对是这样子的。而且其实导演刚刚讲到一个重点，纪录片就是要让大家有兴趣看下去，因为这个你要有办法看下去，才有意愿去了解到这部纪录片在讲什么。那在此我在观赏的时候，我也感觉到导演用了非常多心思，比如说其实邀请到东斗泰加都苏斯诶，也有故事，来用客话去甲讲出了也有历史，而且是讲到动章给客话。从某罗老师，你自己觉得呀，底部加的非常多这些艺人啊，韩国有通发啊，这些非常多的元素加进去，去甲吃到亚普纪录片在艺术表现上，也是当好看啊。简单讲是差不多未完全甲下我提一摆看到，一开始是给彭佳慧出来，哦，那个给他感觉非常好。全客话呢？一方面，你冇按到机会就在谈了到提一了的故乡和到舞台档，还当完全讲睇一项东西，和那种行业，和其他一般来讲真多人熟悉的像嘅罗世荣啦，韩国了到几届係啦，太極士啦，太極士真勁嘿，和所以是幾隻表現是感覺那個 power， 對，power 又出來，企圖心超強烈的。兩啲位都有到演技效果好，睇一啲講嘅行業非常好，和講嘅理念未講到當面拍。很多見到後尾是後生人，後生人係行業冇人好。哦，好嚴格哦，老師。不過就係當身體嘅事情，你是感覺有一種冇強壯嘅行業腔調，姑且可以稱為叫做年輕調。對，或者叫學生調。學生調，就是大學生講客家話的那樣的腔調，對，都好後邊是談得出來，因為咧係受到非常明白的建議嘅影響啦。像我係從事講客嘛，所以當然是完全講客式嘅講客。不過咧啲後生人目前係建議好多，用建議嘅想法再度講出行業啦。所以是講係行業冇人好，不過是係認為冇人好，也挑到每有一隻比較吼，有某種提起世代傳承嘅感覺。第二是你會感覺後生人強壯非常強烈參與兩隻論述，和佢講嘅東西，只想睇下點會神導講嘅。行業嘅認同嘅問題，唔係單純係一隻族群認同嘅問題，係所有嘅人作為一個人。佢到底係自家嘅主人，但係其實本拍攝到後輩避免到你控制人哋，也是一個普通的議題，而不是特定族群的議題。就我呀，他看 YouTube 沒懂接看到呀的，就是我們可能被大數據影響啊，或者是其實我們根本就是在一個虛擬世界，類似這樣子的很多議題，可是有大家第一個去想去反思自己，其實這就是一個客人主人的問題。已經存在到人嘅日常生活當中，古時咩同一部片共用，佢咩唔單槍係單純啲嘅講台灣人、客家人，其實所有人都可能是要去想一下，身為客人同族人啲人嘅生活當中，人嘅自家嘅思考，人嘅順菜係同人非常非常嘅有關聯嘅，也係大家做得好好來共下想一下，還有當當內容要同大家來分享，先休息一下，等下再個進到節目當中。好，
欢迎大家轉到福喜來咧，我係總演員阿權妹。今日節目當中同大家來紹介客家電視台親情推出嘅紀錄片《客人做人》。非常嘅冇簡單，因為有當到嘅學者專家顧問向下來做一部紀錄片咧，全部嘅資料啊、歷史啊，也都全部來聽述。韓國咩有安尼導演呀，沈可頌導演哦，非常有名嘅大導演，非常榮幸邀請到佢來為台灣嘅客家來打造一部紀錄片。同時我們小人物雖然剛剛講的東西，我們剛剛聊天聊了非常多，也分享了很多，就是導演跟顧問在做這部紀錄片的時候投入的這些心血跟遇到一些困難。我想要來問一下兩位啊，在做這樣子的一個跟歷史非常有關係的東西，因為其實歷史像羅老師，這是您的專業嘛。那在做這樣子的東西，會不會有沒有什麼事情是覺得您會覺得顧慮的？這個影片做出來之後，你會擔心這樣子的說法或這樣子的看法，會造成大家有吃到一中唔被按內哦，或者是有不同的意見或觀點。這個其實我覺得紀錄片同時導演需要放自己的觀點進去，但是別人在看的時候，同步他可能也會有他的觀點。這個是我很好奇兩位的看法，兩位的感受。我認為吼，你只簡單的事情來解決是講，事情唔好講唔錯。不過對強讓的事情就冇強讓的見解，也應該要鼓勵他們做了。如果把一個事實這個牛頭不對馬嘴，那這當然是錯誤的。那這個要非常小心。可是如果對一段歷史選的哪一段，強調哪一段，這個就是涉及到我們對歷史的認識的問題。例如說，客家人是勤耕雨讀嗎？還是客家人是到山上去，為了生存不惜殺人放火？那勤耕雨讀跟殺人放火是兩個完全沒共用。那這個時候就是涉及到怎麼講這個故事，那這個故事要怎麼樣回到那個歷史現場？那這個就會需要聽眾，需要觀眾來思考這種對故事的選擇，而不是歌頌一個不一定存在的典型。那我覺得這個是相對比較難的，因為它推翻了很多人既定的刻板印象。對，在腦袋裡面印象。就像新聞洗草也非常多的觀眾在底下留言，但是我覺得那些很多的留言是自己的一些看法，或者是提出自己的一些經驗，我覺得那都是很好的討論。對，導演呢？導演有沒有覺得在做這一部紀錄片遇到的一些顧慮？我覺得我原本最大的顧慮，其實是因為我不是客家族群，我覺得我好像沒有，你多慮了。我覺得我好像沒有資格來討論客家族群的故事。對，但是在整個過程中，我覺得我慢慢改變，就是我也是生長在台灣的閩南族群。那實際上，客家族群、閩南族群、外省族群、原住民族群，甚至新住民族群，我認為它都是一連串的歷史的變動，就如同我們在小學、國中讀的歷史，再想想現在自己接觸到的歷史，歷史我覺得本來就是很多詮釋權，是誰在詮釋？真的，誰為什麼詮釋？他詮釋的目的是什麼？他有興趣的是什麼？他可能曲解的是什麼？和他為什麼要曲解？其實它本來歷史就是很多人的生活經驗，或者不管是片面還是比較周全的史實，綜合起來的。所以我心裡一直有一種感覺，就是我有一種態度啊，就是我自己做這部紀錄片的期待是，就是因為我不是客家族群，所以我要異常的嚴謹。但是那個嚴謹難道就是要很謹慎小心嗎？我覺得還要保有一點點莽撞。那個莽撞就是我就是第一次聽這些故事，我就是第一次了解這些故事，我就是相信了這個故事，因此我有我的詮釋方法。但它是不是很周全的？當然不見得。但它嚴不嚴謹？嚴謹。所以
我认为历史如果有更多的讨论，所以我反而是不担忧。我觉得有更多的讨论，可能会有不一样的意见，会有不同的想法。我觉得那不就是让台湾客家的这种，不管叫做族群特性还是它的历史，能够被更多讨论，因为就是本意嘛。甚至可以让闽南族群一起加入，原住民族群一起加入讨论，外省族群加入讨论，这不就是台湾现在需要的？所以我反而不担忧那些我说的对不对？因为我已经做了严谨而莽撞的事，对，但是严谨摆在前面，对，所以我反而会期待各式各样的讨论。没错，而且其实抽也没有懂得不用气嘎的小心机在里面，比如说第一的纪录片的亲迷，有舞者。这个 dancer 其实他们各自都是有代表一个族群，有代表一个角色，一个象征在里面的。当初其实我并没有特别去想这件事，直到那一天有人问我说这个小心机是什么的时候，我突然才开始一直回溯，我就找出我当初画给舞团的一些想法，就是我希望我的高概念让舞团接收，而他们的编舞家要有一个逻辑，对，我才找到我当初写的逻辑是我要5个舞者，那这5个舞者其实因为它是摆在最片尾，所以最片尾是我们已经在论述到，其实族群平等是一个普世价值，但是你做得到吗？但是你真的愿意为了自己的为了族群平等这件事情而牺牲自己利益吗？你做得到吗？我们提出一些质问，这是一个艰困漫长的挑战，好大的问题。那这时候我觉得用什么画面都不对，但是我觉得用人的行为、人的肢体、人肢体所展现的概念是可以诠释的，所以找了舞者。然后我意外的发现，我当初我不会跳舞嘛，我也不会编舞，但是我当初的确写了，就是我要5个舞者，那这5个舞者就分别代表客家族群、闽南族群、外省族群、原住民族群以及新住民族群。对，我认为这是台湾目前在2024年的状态。然后我期待他从1个人分散成5个人，而这5个人有竞合关系，最后又合作。对，我认为这是我期待的一种族群平等的图谱。所以最后用舞蹈来表达，那个应该算是小心机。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完整的小心机放在里面。其实，某堂偷也没有听导演直接这样讲，可能我们自己会有自己的各自的解读。但我觉得导演的解读可以辅助我们很开心了解，甚至去找自己跟这部纪录片里面的连接，然后再带回到自身的经验。其实也係非常非常重要嘅。故說這部片呢，第6月29號拜六晏晡頭9點就會來同大家來見面咯。節目前面一啲啲短短時間來，有話夾講。2位現在應該很緊張哦。導演剛剛先 Q 羅老師是不是？不是，這個我也要說嗎？有啊。好，第1題，先問羅老師哦，覺得你覺得可以用什麼話來形容自己？一句最貼切自己的一句話。3、2，我認真而堅持。哦，好，掌聲！認真而堅持的羅老師，不愧是漢影駐營的總顧問。那接下來我要來問導演嘍。導演，你覺得客人主人的燒腦或痛苦程度從1分到10分？10分，也是毫不猶豫哈。10分痛苦，10分燒腦。对，所以才会有我说的那个严谨，因为你在严谨中，然后你要莽撞的用电影形式来做一些事，我觉得算是一个大历程。而且这个历程每次都并不是设定好的，都是你走到一段，发现这样可能比较好，推翻前面，再往下。推翻，再往下，好，走到这觉得差不多，但是不够，那怎么办？再往下，再往下，所以它是一个我一开始以为我花1年到2年可以结束的事，但是没想到就是一路走下去，对，所以我觉得说痛苦指数，其实人生不就是这样吗？就是你痛苦的事情，其实就是珍贵无比的事啊。对，所以所有最珍贵无比的事，哪一个不是来自于痛苦？对啊，那我觉得客人主人对我来讲是10分。恭喜导演脱离苦海，我们已经上映了。我很想邀请我的国中
历史老师、高中历史老师来看，他们一定很惊讶。对，就当初那一个，当初那一个历史普普通通的家伙，对，现在竟然做了一部台湾200-300年历史的一部纪录片，我觉得很幸运，我觉得很幸运。是，而且其实偷演在过去的经验里面，这个算是很特殊的题材了吧？很特殊，因为我是一个理性不太好的人，但是想尽我所有的理性能耐都已经尽力用在里面。而且它是历史故事，然后当初是没有这些素材，没有文史，没有太多文史记录画面。对，因为毕竟摄影术发展的时间有限嘛，是，所以只要过了100多年前的历史都是没有画面，所以就一定要用一些形式让它变得好看，让各族群看到。对，因为相信大家今日堂的呀，偷演韩国顾问哦，罗老师还有我们的可尚导演来同大家来分享案度。相信大家对啊汉人主义还有懂到问题上来了解，故所就邀请大家6月29號拜六下午頭9點，邀請大家準時來收看漢人主義一部紀錄片。問大家都來簽到，上來你係唔係自家嘅主人咯？好，今日也非常神猛，神導也非常神猛的呢，羅老師來到節目當中來同大家分享哦，什麼沒什麼電視機條前觀眾朋友嘅收看休息下，聽聽欣賞嚟做運動哦。節目好看冇啊？好看福氣來嘅電視機條前嘅觀眾朋友，記得留影片分享出去，還個到福氣來嘅面書傾讚，還個訂閱客家電視台嘅 YouTube 頻道，還個啊，影片啊，記得分享出去哦。